花3000块包一个岛，钓3天，最终能钓获多少？能不能给我们赚够碳钓万里行的盘缠啊？今天是第2天啊。我们说来到这里钓鱼啊，有3个难题。第一，要与天斗，因为天气不稳定，时不时给你来大风，大到岸边都不能待。还有要与人斗，老板一会儿说连用无效，一会儿又是10斤以内的无效。其次就是与鱼斗，你招了一群小的5、6斤、7、8斤的草鱼，其实没有用，不能入户，还要放回去。钓这小柳叶扁1、2斤重，一天要钓200斤或者钓200条，所以今天要动动脑筋。第2天怎么样夺获大鱼？一大早，你看水面上风平浪静，一点风都没有。但是过一会儿啊，就会滔天巨浪，犹如在海里的感觉。所以你们往下看，它会的天气变化。然后早上看窝点里来没来大鱼哦，第一根走你。像这么大的水库，把大鱼聚过来真的有点难哦。不过我相信，我也有信心要把它聚过来。待会儿我们要搞点秘方。早上估计我认为扁鱼应该会很多，我们先钓点扁鱼。看隔壁这个钓鱼的，昨天跟我讲，师傅，我明天给你带早饭，我明天起早，我明天怎么样？哎呀，我明天哎呀，你看窝点里有鱼，起干换饵的时候捞了一条。你看这扁鱼，柳叶扁，细长，不认识来跟翘嘴一样，是不是？就是这个鱼很多。如果说我钓这个鱼一天100条，很好钓。等到下午风浪大，我们到后面继续钓小的。我们目前用的还是饵料，散炮加野粒，放点鱼油，戳这么大的饵，钩距大一点，就是为了钓青鱼。6号子线啊，我很少用6号的子线钓鱼，没用过几次。你像我们去年钓20、30斤重的草鱼，也不过用到4号，6+4，现在是8+6，准备给它硬干，重到鱼硬扛。今天是卖鱼的第1天，看看我们今天这些鱼啊，能够卖多少钱回来。下，走。鱼中到鱼硬扛，用的是卧顶探索力挽狂澜的轻量大物，就是干这种鱼的20、30斤重的鱼硬顶，所以用6号线，有本事就给我拉爆。青鱼，这种鱼根本就不给它一点点机会，直接硬拔。看窝点里有鱼，第2天第1尾目标鱼无效，走吧。哎呦，早上这会儿下去就来，你看抓紧时间多钓一点，在起风之前。所以说一天钓鱼的时间就早上一会儿，晚上一会儿。但是晚上的鱼口并不好，都是捏成这种形状，下面开花，下去就有鱼。走你，2竿2条鱼，这是第3竿啊，会不会接？但是我需要的是大青啊，大草。咦，接，拖走，来这一口，顶住！8+6，我赶紧过来！快！他兄弟来了，快别耽误时间，快！哇塞，细长条，身材比我还好呢，不够数，继续走你，去让你家长来啊！哦呀，起来小样！哇塞，直接出水，不要浪费时间。够不够个？哟，这个有一点点大。看这一条鱼，哎呀，也就7、8斤，又没有10斤。这里面有没有10斤以上的大青吗？我走！哇塞，双飞喽！1竿20块，漂亮！你看这鱼，早上的鱼情就是棒。所以水库钓鱼为什么要起早？洗澡是有原因的，美不美？这鱼巨好吃，肉都是甜的。又鲜又甜，双尾，看到了吗？就是双尾。我发现我是今年钓鱼只会钓双尾，不会钓单尾了。这要打比赛你还得了吗？哎呀，大不大？这都是小的，这一条都要1斤半，2条3斤。来，漂亮，双飞，又是双飞。你看，在这么大的水库里钓出这么暴躁的鱼情，看看帅不帅？这么大的水库，这鱼情，双尾
呀，师傅，哎，早上一来就双尾。你不来我也双尾。哇塞，这得钓多少啊，师傅？咱是不是把老板成功盘了？盘老板哪有那么好盘呢？青鱼钓了一大堆，就是太小了。你给我带点早餐呢？忘了，我带了，师傅。就这整天还想跟着师傅出来蹭这蹭这，你心里是一点都没有啊？我去给你做吧，因为那个煮点玉米吃吧，我看玉米还有。喂，哎，中鱼了！哇，师傅真厉害，中鱼了！哇塞，哇，太帅了，师傅！天哪！啊，好，哦，安静啊！我不吃了。哇，漂亮，好大！我去煮点鸡蛋。现在中午烧饭的时候你不许吃哦。我少吃点，我少吃一点点，少吃一点点。我们看啊，一到这个点儿10点钟以后，这个浪啊就如与海上一样，所以我们这个钓点啊现在也不好钓了，顶风直顶风，而且边上还有一个祸海，赶紧走，离它远一点。那边的水深呢，大概有4节竿，且有点侧风。第一抛竿好抛，而且深水区啊容易中获大鱼。我们现在想挑战一下30-50斤的，因为钓一条50斤的就可以上岸，所以我们到那边去搭个台子，在那边做个窝，做个重窝。这个外面最起码4米多深。所以说，我们在这个地方啊，采用另外一种打法了。今天不用饵了，这10斤玉米肉给它搞个10毫升。刚刚得到线报，据说这里面草鱼也挺多，因为青鱼我们感觉太小了，钓的挺多了。那我们现在就主攻2种鱼，扁鱼、草鱼。20-30斤的草鱼你钓2个也可以啊，把玉米腌一下。然后我们就按照钓翘嘴的打法，而且这里面米鞘也多，看能不能钓得到了，就钓翘嘴，因为风浪大，你别的也没有招。好喽，就用这个竿，扁鱼翘嘴。但是永远记住了，钓鱼没有万能的东西。可能说我们在这里用得好，你过去空军，包括我偶尔也会空军，这是正常的啊。你要想我买一个东西就能上岸，我买个东西就能爆货，你不要买任何产品啊，也不要相信任何人，没有什么东西是100%的。看这样拌匀就好了。你看这是果肉，我们那个位置正顶风，玉米也打不出去，这个位置看能不能打出去了。嘿，还可以，7米2没有问题。7米2先打它15勺，把鱼聚过来，翘嘴。扁鱼、草鱼，甚至说青鱼都有可能会来。开饭喽！干啥不行，吃饭第1名。刚的药太苦了。好。尝尝鱼肉怎么样？哎呀，这种苦日子以后多带我过点吧，师傅。一定啥好事？吃饱喝足了，开启飞迁模式。我们现在就采用钓翘嘴的方式去钓它，不管扁鱼、草鱼都能钓到，而且钓浅一点，因为风浪太大，钓底的话也定不住，所以就钓浮打玉米，把鱼诱进来。哦，这个好像不是柳叶扁了哦，这个身价要贵一点，这是翘嘴哦。哦，这个值钱哦，这种水库这种野生的大翘嘴啊，哇塞，看这个大翘嘴，这个嘴巴多大，这是真正的翘嘴啊。我们这个玉米钓翘嘴还是很厉害的哦，在这个水域把翘嘴都聚过来了。来哦，有翘嘴就有信心了哦。又是翘嘴哦，翘嘴来了，看这多漂亮！哎呀，又来一个，我以为它不吃了，它又来了。哎，怎么又是它？哇塞，这大了，这要2斤了。哦，这个头好大。来，你用点力气行不行？你快扔进去，待会儿过去10块钱一条啊！10块钱一条是吧？对，你这坑人了吧？我说提的那么重，你怎么还有10了？这条草鱼人家不让要，赶紧给放掉。你看我钓的，就刚这一会儿啊！你看这翘嘴，200条鱼，2000块钱轻松的。好，来，还一壶，来。哎呀，往里倒！哇，发财
了！哇，这条青鱼真大哎！这条青鱼那还不得卖50？我给你一脚，这条青鱼不给100块钱，绝对不给他。如果抱回来，快走。抬一下，这200斤鱼啊，我跟你讲，10块钱一斤啊，记住了吗？记着了。走了，师傅，你放心，你等着我的好消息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诚心做生意的。买鱼去喽！今天晚上风大，不要钓了，太危险了。晚上风7、8级的。那我们今天上岛第2天不钓了，怎么办呢？那没事，到时候给你顺延1天就是了。顺延1天了。但是明天这个时候我再来。也可以。我们本来计划今天是来这里第2个晚上钓鱼的，但是水库管理通知今天晚上有大风，所以这个鱼啊，我们就明天再来，等风小一点。也警告大家，一定出来探钓，敬畏大自然。极端的天气一定要避开啊，安全第一，才能开心快乐的钓鱼。好，明天再来，加油！